各位家长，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台湾 eBaby 总部总教育长吴东胜教授，那我们这次也是因为新型冠状的这个病毒引起的肺炎，那造成很多小朋友或是家长必须要在家里面做自我健康的管理，那我想我这边这个建议家长做一些在家里面可以做的一些活动。那今天呢要介绍这个主题呢是所谓的本体觉知机，那我们都知道本体觉知机呢，它基本上就是它的一些接受器呢是在我们的肌肉或是在我们的关节，那只要小朋友受到关节受到挤压或受到牵引的时候呢，都会引起他很多本体觉的这样的一个兴奋。那本体觉的刺激呢可以提升哪些功能呢？包含他的情绪稳定，包含他的肌肉关节的稳定度都可以提升，让小朋友的行为组织能力也都可以提升，有助于他的专注力提升。好，那本体感觉的刺激呢怎么进行呢？您只要在家里面呢让他做所谓的深层的肌肉的挤压，比如说可以做什么呢？您把家里面的这个棉被把它滚起来，像卷蛋卷一样把它滚起来，那把它挤压持续一个大概差不多10秒钟以上到30秒之间呢，那我们再把它解开，这个也具备有本体觉的这个刺激的效果，那或者是呢帮小朋友做点这个所谓的四肢的关节的牵引的动作，或者让他做伸拔的这个动作，比如说呢我们把小朋友的脚呢把它抖动一下，拉牵了一下把它抖动一下，或者把手把它牵引一下把它抖动一下，那这些呢都有具有大量的本体觉的刺激，或者是呢在家里面准备个蹦蹦床，让他所谓的上下可以跳跃的动作，或者从高处呢往下跳呢，那这些都有具备有大量的本体感觉的刺激，那这个活动呢可以持续在家里面每天都可以持续15分钟，那他小朋友呢这个爸爸妈妈可以陪着小朋友一起来做这样的活动，让他更容易引起他的这个活动的这个乐趣，那我相信每天都进行这样的活动呢，让小朋友在这段时间呢他的活动量也可以满足，然后让他大脑的这个刺激呢也可以大量的快速的这个成长，所以呢利用这段期间在家里面自主管理的时候呢，可以利用这个活动呢这个大量兴奋他的这个本体觉，让他的情绪稳定，让他的这个行为控制的能力专心的这个程度专注力的提升都有很大量的帮助。